弓步搓棍，起身提右膝，左手接棍，伸两侧抡棍后震右脚，上左脚成弓步向前戳棍，目视棍梢。叉脚平衡，收左脚向左跨一步，向后扳棍主力，右腿向左腿后叉脚，左掌向前推，棍以左脚支撑体重，目视左掌。左右点棍，收右腿向右跨步，两手抡棍向右后方点棍，再转身向前点棍，呈左弓步，目视棍梢。蟹步背棍，右手抽棍，左手滑把，右手拧把，前戳后拉，过头顶背于身后，同时插左腿蟹步，目视棍梢。背后穿棍，脱手换把，跳左步跟右步，连跳三步后，右手背后穿棍，上左步，右手接棍，右脚跳落，左脚后插，右手举棍，左手立掌，目视右后方。蟹步翻手劈棍，棍身前抡一圈后向右劈棍，左掌胸前划弧向上托掌，同时蹲身蟹步，目视右后方。抡劈蟹步背棍，起身上左步，左转身再上右步，向左上抡棍，背于左肩上，同时插左脚蟹步，目视右后方。
左右点棍，起身上左步，向右点棍，再向左点棍。抡劈转身，弓步点棍，提右脚向右抡棍，左脚跳起前落，棍向前下劈，称走弓步，目视棍梢。弓步点棍，棍梢举起，两手握棍把与裆前下蹲，弓步不变，目视前方。插步点棍，右手抽棍，左手滑把，插右步，右手滑把，向身后反扣点棍，目视左后方。轮劈转身，弓步点棍，右转身，棍随身抡一周，右膝提起，左脚向前跳步，抡棍向前劈落点棍，呈走弓步，目视棍梢。锁喉棍，右转身，左手向后握棍头，右手滑把，左手向前戳棍。望月时平衡，棍向后撩起，
滑弧落于左侧，同时上左步，右脚插步，小腿向后翘起，目视左后方。顶部背棍，上右脚跳步，落左脚，右脚跨步，右转身跳步，棍随身抡转，棍背于右肩成左丁步，右臂屈肘于胸前，目视左侧方。礼合脚，左转身，右脚上踢，右手向前抡棍，左转身落右脚，两手主棍霸于身前，上身下腹。双脚朝天蹬，屈膝向下蹲身，两手主棍，双腿向后上方猛蹬，然后落地，仍为原姿势。虚步点棍，右转身提右膝向右抡棍，右脚下踏上左脚屈点，双手同时向前点棍，目视棍梢。背后穿棍，右手抽棍，左手滑把，拧把前戳后拉，插左脚成歇步，棍向后过头，右手向左穿棍，目视左前方。二起棍，起身抬左脚踢右脚，右掌拍击右脚面。虚步亮掌，左脚踢棍中断，右转身棍交于右手，左掌向左滑弧按掌。
左脚屈点于右脚旁，目视左方。收势，左脚踏实，右手滑把主棍于地，左手垂于身左侧，呈立正姿势，目视前方。